Hello， 大家好，我是《半熟恋人》第5季的肖文涛。Hello， 大家好，我是《半熟恋人》第5季的周幼玲。Hello， 大家好，我是《半熟恋人》第5季的王毅。Hello， 大家好，我是《半熟恋人》第5季的杨希慧。Hello， 大家好，我是《半熟恋人》第5季的柳柳徐绿杨。Hello， 大家好，我是《半熟恋人》第5季的贾佩轩。Hello， 大家好，我是《半熟恋人》第5季的陆炳坤。Hello， 大家好，我是《半熟恋人》第5季的林李正。欢迎大家。老问题，咱们先答案。大家对最近都在忙什么？肖文涛最近在忙有演出吧，然后还有一些录音之类的，还有一些合作呀，就是也是跟音乐相关的吧。我呢就是在等成绩，如果要没考过的话，明年再考一遍。就是对我吗？我就不一样，我在忙着追《半熟恋人》第5季。会讲。我最近在忙一些工作，处理公司的一些业务，然后同时我也在看《半熟恋人》第5季。那我最近也是在工作，就是要么出差，要么在家里看《半熟恋人》第5季。好像2集没看了，落下2集了。今天刚出的这2集没看。对。这样咱们4个一起说，我们最近在看，好不好？我们最近在看《半熟恋人》第5季。那就是大家觉得离开小屋之后，对方有什么变化吗？谁都可以。大家结束了，就是我们在小屋的生活后，大家都回到了以前的节奏当中。然后其实大家在私下也会去保持联系嘛，然后互相聊天啊，然后时不时的偷几个人聚一下会什么的。我觉得这是很好的状态，就说明情感链接还在。对，主要现在只能偷。偷的话，可能有时候感觉会更好。哎，那我有一个问题，就是大家在看到节目播出了之后这么久，大家在心态上面有没有什么变化？一定有，我觉得变化还挺大的。刚开始的时候，出了小屋，跟一些就是咱们朋友之间也有聊，就是你们敢不敢去看这些东西？其实很多人都是抱着一个，就是我觉得，哎呀，我很期待，但是我又很害怕，我会看到一些，比如说啊，我可能在这个下面，我怎么这么丑啊，我怎么，就是类似于这种。对，可能我觉得他也换个角度来说，他也算是一种脱敏练习吧。对，我觉得小屋里的生活更像是照镜子，就是它会放大你的优点的同时，会放大你的缺点，其实会带入到你生活中可能跟别人工作啊，或者跟别人相处时候的有些反馈吧。我的感受是在节目播出之前，你其实是不会去过多的关注于自己的说话呀，或者是行为啊。当节目播出之后，有了一个很好的第3视角、上帝视角，看到了自己原来在某些情况下会出现这样的反应和状态，其实也是一个很不错的机会，审视自己，看到自己的各种各样的那一面，但同时也需要去好好的梳理清楚，到底哪些是需要自己修正的，哪些我觉得其实这就是你自己，坚守好自己就好了。说得特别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第9期，好期待呀！哇，你好帅呀！你好帅啊！哎呀2个青蛙回来了，男大女大回来了。是这样推吗？我看到你那天更推不开门，好感好重。我在研究一个事儿。我在研究一个事儿。怎么推啊？我怎么推不动啊？一身肌肉推不动这个门。你不能站在那上面，你推不动自己。我是在那边在推的。流行市民王女士。I hear someone screaming. Yeah。人类的本质。我们听了好长时间。这是什么意思？何意味？果然他俩最喜欢吃瓜。我的这个就很无聊，没有什么爆点。谁有爆点？我有爆点。你确实有爆点。自己给自己挖坑。自己给自己。哇哇，好看哦，好听好听啊，好听。
着车窗和我追过的那段肩，冲浪板上你的浪花海风边。哇，这歌这么配的？这是不是编的？对呀，上为你们写的吧？不是你写的吧？什么？你腿上的歌全？这是为你们写的。还是小号？这首歌要发我，这首歌到时候要发给我，谢谢。文涛也太幸福了吧！哇！怎么能甜成这样？我卡到这儿，我就让都能看到。你好，又开始抽象了他，偷感很重你。保持记录的好习惯。走到谁面前都要晃一圆是吗？特别展览呗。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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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爱了。然后我接下来会退出这个节目。我很了解我的性格，所以我就觉得我非常尊重你的选择。第一次见你是个起风的晚上，慧慧啊，慧慧有好感，你就是毫无疑问的大美女啊！慧慧，慧慧，你要不要安排？可以啊。有了人的天使，我借了的晴朗，我天能上到最高，你往远方凝望，我在看你侧脸数着时光流淌，直到这场梦不会有虚假。好好照顾自己，好好保重。好突然啊！ 3、2、1，看我，看我，来，恩哥，看一下。好，排队跟你合照呢，朋友。真好。我们的友情是建立。放轻松，放轻松。好不好？轮流抱一下，轮流抱一下。会再见的好吗？拜拜。哇塞！天哪，我感觉回到那个时候了。对，你已经提前1天知道他要走的。对，我那天跟他聊天就是情绪非常交织，非常复杂，然后我又是一个一哭就容易停不下来的人。 我其实感受到了你当时的情绪，然后其实大概猜到了一点点是什么样的状况。因为上一次有人离开小屋是 story 的那个时候，当时其实我是一个比较难以接受的状态，他是突然之间离开的。然后这一次我内心的想法就是，我希望大家可以在一起好好的告个别。所以大家一块儿吃了饭，然后相互送了礼物，拍了合照。虽然他离开了，但我内心始终觉得我们一定不会分开很久的。当时有一个特别逗的事儿。 我跟大哥，我们俩以为是董哥要离开，对，我们就过去敲门，然后一开门黑灯的，然后就看董哥，就是他是这躺的板正，躺的板正，他是这么睡的觉，不是就是敲门叫他都没反应，睡得挺死的。然后我们5、6个人围在门口，然后就说要不拿他防他，因为当时卡都放在门上嘛，结果刷进去，一开拿闪光灯照着他。他有个什么动作？对，他就头像僵尸一样头抬起来，他说啊，贼搞笑。那慧慧，你当时知道自己要走的时候，就是那一刻的感受是什么样的呢？我当时会有点绷不住，因为他就是又把我的那个眼泪开关打开了，他是先给我开了，然后直接决堤了。就当时的那个哭，我觉得就是遗憾是没有的，因为我觉得我在小屋里面认识了这样的一个朋友，是非常珍贵的一件事情。对，那可能更多的就是觉得很突然，然后并且觉得原来有这样的一个能够捕捉到我情绪、懂我的人，然后那一刻会觉得内心的柔软被触动了。但是我觉得，能够成为好朋友是一件完全不可能有遗憾的事情。刚刚那个轩轩和文涛那一段
对话发生的时候，内心的想法是怎么样的？其实，在我的内心的感受就是，两个人有很多东西，并不一定要去把这个框框给限制的很局限。虽然会有一些担心，觉得我们俩有不同，但我的感受是，至少两个人是愿意相互了解对方、相互走近的，这就是一个很好的开始。我觉得在看《人生档案》之前，我就已经决定好我要做什么。人生档案对于我来说不重要，我有跟轩轩讲过，这个东西对我来说它只是一个形式问题，它就是一些文字。我觉得我要了解的是你这个人，而不是要了解你过往人生。所以我当时就觉得之前会有一些犹豫，是因为感觉有一些东西没有通。但我后来其实觉得有些东西没有必要想通，走着走着就通了，有可能吗？可能重要的是享受当下的感受吧。你们俩看你们对方人生档案的时候，会觉得有一些这点是我之前没有意料到的吗？因为我跟六六其实从第一次约会到这天，其实中间其实每天都在聊了，每天基本上都在一起然后档案里的东西基本上应该是都聊到过了，还是都挺了解对方的。我觉得所以才会去选择拍灯吧。就是我们已经是提前把人生档案这件事情是聊清楚了以后才去拍的。明白。对。来吧，我们来看第二段。你明天要干嘛？明天去我家。吓死我了！你爸妈会出去吧？不是这个。我做吗？我们做。柳柳做吗？啊，这是真太吓人了！挑战完成任务。今天穿的这么淑女。平时不是淑女吗？我还记得那天白天的妆发，很端庄，好看的。哎呀，好紧张。哎呀，哇，这个花很漂亮。饭是吧？哎呦，哟，哎呦，吓死了，这种吓！我自己都觉得很尴尬。因为我以为是我们就进去以后，那个他们在家里边嘛，结果没想到他们是站在门口在等。我们一会儿我们就做饭，你们就休息。就是什么？不用先陪一会儿吗？不用。你先上去给弟弟吃点，或者带溜一溜。那我们先上去。好。好可爱，叔叔阿姨好可爱。好拿吗？好拿，没事没事。反正一会儿吃饭叫你们。好。那鸡蛋要洗一洗。鸡蛋还要洗？鸡蛋洗什么？当然要洗，它外面有鸡屎有细菌。你炒蛋洗鸡蛋吗？没，我就不洗。你炒蛋没洗过？我也没洗过。吃了1个月的鸡蛋没洗过。鸡屎。你过去吃啊！抽呀！洗鸡蛋也是什么造型啊？这是啥造型啊？鸡蛋这么洗的？这是为了洗鸡蛋吗？螺丝和你腰的好。开口我在谁打的？不是大哥，你早说你喜欢打蛋呢。哇，好丰盛！这都是你俩做的？主要是他。开饭。妈妈的表情。妈妈表情，这是我儿子做的事儿吗？真没吃过。欢迎，今天你辛苦了。不辛苦，不辛苦。你说的初次见面，你说的你们忙呗？没有。这个，好，你来。好可爱。很新潮的饭。用也很会烧，是吗？你开天辟地第一次。你菜我都没烧过。对，你烧以前是烧过什么糖醋小排，我记得啊。谢谢。你猜猜他是做什么工作？哎呦，你这么一说，肯定不是想象中的这种小女孩了什么。你学的功课啊？学不是学的功课，但是工作现在是做功课相关的。
打游戏啊？打游戏。老爸太逗了，老幽默了，好可爱。现在非常流行的一个行业。对啊。哇，真的很潮流的父母。你们要是，我希望你们要是成功了以后就成功了，已成功。好可爱。真的，我好喜欢你，我一看你第一眼就好喜欢。谢谢你，我也很很有缘分。成不成，阿姨都喜欢你。成不成，阿姨都喜欢你。甜甜甜。成，哎呀，所以成没成啊？急死了，好想知道大结局啊！哇！哦，但是，我觉得他是一个很热爱生活的一个人。两个人一起下班喝点饮料聊聊天，然后一起做个饭。哎，但这感觉真的很好，就情侣一起做个饭。评价一下2个汉堡不一样。那个汉堡是吃，这个汉堡是品。哎呀 ，PK 这小嘴儿真香。我当时怎么想说这些话？哎呀，感觉就是我向宇宙发送了我的订单信号，我要一个人陪我一起吃意面，且这个人我一定要很喜欢。哇，宇宙就会接收到这个信号，这个太浪漫了，到了我对面，就觉得太甜了。您下单的陆炳坤已送达。就是理想中就是下班后的一个生活。哎呀，哇！哎，塔塔，所以那一次是你第一次做那个汉堡？对，第一次做汉堡。你这哥们儿口福。因为我之前就是我知道去他家，然后我就是无意间我提了我昨天晚上刷到了那个蟹黄堡，就海绵宝宝里面那个，然后他就把这个事情记下来了，然后所以那天买食材的时候，我也说你怎么有个汉堡，因为他平时不吃这个东西，所以就所以这也是你是 BK 第一次去塔塔家。对，对，可紧张了，站在门口都不敢动。你感动吗？不然怎么？要就是这样，并控住。那刚刚其实还有一段，就是柳柳去到了幼玲的家里，见到了幼玲爸妈。在去幼玲家之前和之后，你心态上有没有什么变化？首先就家庭的情况，可能之前我跟幼玲也聊过，然后因为我从小可能我父母会对我是非常严厉的，然后在跟幼玲聊到的时候，只是我能从她的只言片语感觉幼玲就是一个被爱托举长大的，所以我去之前真的是很紧张很忐忑，但是去了之后发现他的父母就像如他所说一样，就是非常的随和，然后给人的感觉就像是冬日里的暖阳，就是其实真的能把我身上很多那种紧张也好不自信也好给消融了。对，所以我觉得我对我们的感情可能会更有一些信心，然后也会想说更有一些期待去进一步了解他这个人。不管成不成，阿姨都喜欢你。这句话很暖，这句话真的非常的暖。好的，那么我们接下来来看第3段吧。马上就要所有人都分开了。舍不得吗？肯定会啊。最舍不得谁呀？哎呦，就喜欢问这种问题。他又开始了。呵你个头，没劲，还要说你没劲。你俩真的好搞笑。你干嘛坐那么远？哎呦！别杀我，姐姐。哎，你俩怎么能这么甜呀？我的天哪！我是
真在这儿脱呀？好突然！你脱裤子的样子又被人拍了，脱裤子的样子。抢七，哇！可以。输的那个人归那个赢的那个人他可以随意安排他支配的，可以吧？行。我反正当时是跟着教练练了一段时间。还有名号，太搞笑了！哇，好帅！真的很好。小文的反手巨强。好久。欧了。打睡了，我先睡了，你自己打吧。加油哦！太晚。虽然说你别这样，我来。杀心太重了，小文。杀心太重，真是杀心太重。我好累啊！什么感觉？手下败将，太杀了！气死了！什么感觉？做一半。吃啥去啊？姐姐请吃饭。姐姐请吃饭。哎，你会觉得俩人需要足够优秀了才能在一起吗？我的逻辑是，如果是一段好的关系，两个人一定是独立个体，就一定不是我需要你身上给我什么东西，我们在一起，那才叫爱，那就不对了。我觉得就是俩人一起去经历，一起去犯错，一起去出问题，解决问题。就我会觉得情侣之间没有问题，这是最大的问题。真的吗？没有矛盾，那一定是在演，一定是有一方在妥协，可能就觉得我觉得这矛盾我不需要解决当下，或者我好面子，或者说不要伤害到对方，但它不代表没有矛盾啊。好犀利的观点。我为他放弃了我的一切，我回到了武汉，所以发生了这件事情之后，对于我来说，没错，天塌了，天真的塌了。然后你会陷入深深的自我怀疑，是这个人是你自己选的，没有人逼着你要去走这一步的。我就看人看得这么不准吗？我就爱上了这样的一个人吗？那个自我怀疑是你什么都不相信了。没关系，你走出来了，你走出来了。好暖呀！哦，4分钟。我觉得轩轩在小屋里面对于我来说是最独特的人。他几乎把他的所有都呈现给了我。我觉得他的这些经历就是塑造出今天的他嘛。对于我来说，是真的很闪光的。我也愿意向他展示更多的我。真好，好温暖啊！哎，其实我有想问文涛的，因为就是刚才你有聊到那一段，你说觉得情侣之间是不可能完全没有矛盾的，就是想听一下，就是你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看法呢？我觉得没有两个人首先他是一样的嘛。当两个人从来不去聊一些矛盾，去觉得我们之间的关系是完美的，我觉得完美其实对于我来说是一种不完美，然后不完美对于我来说是一种常态。我从来不会跟情侣去吵架，因为我不想把那一面去展现出来。我觉得首先会伤害到对方，也会伤害到我们之间的感情了。这种状态是没有办法解决任何问题的。确实是。我其实回看那一段
那一天我们俩真的是因为这场网球，彻底了放下了前面那么多天以来的纠结。他知道了我的故事了以后，就是他说他需要想一想。因为确实，我一开始没有想说的原因，是因为觉得我俩还没有到这个要说的时候。然后当我感受到他的内心了以后，我才决定去告诉他我这件事情。所以，我们俩就经历了那几天，回到上海小屋，就是彼此隔着一层空气或者一种纱的那个状态。所以。那场网球真的是把我们之前积累的所有的一些负面，或者是压力也好，或者他内心的那些纠结思绪也好，彻底的打跑了。就是这段经历，这段旅程，真的是我俩像冲浪一样，一下子在浪尖，一下在卷到浪底的那个感受。真的。所以你们一场网球，雾散了，云开了，你们的天变晴了。说得很好。但我不服啊！下次再战，再来。不是我们后来节目结束以后，我们3个人一起去打过的呀。对。然后呢？小文还是厉害的。对，他让着我，让着我。被吓到了，好搞笑。没想到。就是他整个人是那种很刻板的，很刻板。幽默，好像李小璐。李小璐。我想要的人生就是，哥你在我都不好意思说，说不出口。太年老哥。我想要的人就是每天都有主动和被动收入，然后回去就很开心，美美的一起吃饭。今天经期还出来了。我是想见你的，但是今天的确力不从心，理解了，辛苦你了今天。但是我见到你还是很开心。千言万语化作比心，应该这样。哎呦我！好好休息一下，然后跟你说话。脸上有印子？那是脸上有印子吗？亲的，我可没有。刚刚我们还看了机会。回旋镖。回旋镖回到了自己身上。其实我是感觉那天的状态其实会比较接近，就是我是说，如果以后就是走进现实，更接近现实生活中的状态。是的，是的。因为可能我们在小屋里面相处是密集的这种高强度的相处，但是可能因为我们回到现实生活中，日常上班或者日常的一些琐事，其实每天会萦绕在我们身边。对。其实那天的状态是一个比较真实的状态。但我觉得你们虽然那天就是彼此是10%的电量，但是你们加在一起可能就是超过20%的那种感觉。对，就是那个从红色变成绿色了，是吧？绿色变成安全变亮。好吧，来我们看下一段。拥抱一下。哇哦！哇！这是不是银幕手抱？你俩私下抱了没有？抱得很熟练，反正就是。你总这样。我得缓解一下气氛。当行李箱的滚轮再次响起在走廊的尽头，哦。Hello。这段近1个月的朝夕相伴的旅程，
是要画上一个句号的。哦，12个人的相遇，温暖又珍贵。哇，好帅！从最初的拘谨到无话不谈。特别难忘的一段旅程，感恩这份缘分。这里不仅收获了爱情，更得到了一群真挚、可爱、来自五湖四海的朋友们。我原本以为自己更多的是冷色调，但五颜六色的大家让我的颜色丰富了起来。是你们的温柔，让我在这个陌生的小屋里慢慢放下防备，感受到了久违的安心。OK 吗 ？OK 吗？哎呀，我吃饭有点火气。主仆，谢谢大厨。干杯！一起闲聊，打闹的轻松时刻，都是我心里格外珍贵的光景。我呆。这种话。你不要看我，我觉得你在夸我。我们可以给他抬到阳台上。天哪！娘娘回宫。这段视频若干年后看还是一段佳话。确实。对呀。哇！愿我们各自奔赴，岁岁安好，前路漫漫，亦有繁花相伴。是啊。其实我回看这一段的时候，仍然觉得非常的感动跟触动。对，就是在小屋里面，大家，谢谢。我的内心感受是在小屋里面，大家的感情都是非常的真挚，包括我们几个女孩子在一起，其实大家相互陪伴，就真的像家人一样。这个20多天的旅程真的是非常的梦幻、跟幸福和美好的。我现在仍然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幸福和美丽的回忆。我觉得一点都不后悔参与录制，在人生当中有这样一段经历，认识我们每一个人，然后有过羁绊，有过情愫，这都是一件很棒的事情，很珍贵的事情。因为其实，在小屋里面，真的就是对于我们每个人来说，其实小屋都是一个比较纯粹的存在，因为其实我们每一个人在日常生活当中是不可能身处在这样的环境当中的，就是没有任何工作的牵绊，或者说一些琐事的一些烦忧，我们就是12个人把日子过好了，比什么都重要。所以其实这一段记忆对于我们每个人来说都是异常珍贵的。对。所以就是他们经常会问你们为什么要来上节目这个问题，应该问过每个人。你为什么要上节目？就是除了我觉得第一选项就大家是以谈恋爱的一个想法，这是第一个。我觉得第二个就是真的这种机会只能说千载难逢，对，过了就不可能有这种经历，而且其他人可能不能理解我们这1个月的情感状态、情感对浓度太高了。对，是的，就是我觉得真的你有机会真的要来参加一次这种节目，感受一下，谈个恋爱。第6季的报名在下面啊。我们是直接化身选角导演是吧？一人带一个，哎，一人当一个 PD 是吧？可以，咱们变 PD 了。对，我想当 PD， 很有意思。那我们《半熟恋人》第5季第9期的陪看就到此结束了，我们第10期再见，拜拜。7月28日19点开启大结局点映礼，第9期下集同步开启 VIP 抢先看，还有点映花絮礼包持续更新。8月3日起，售后半熟之后连更2周，每周1、周2 12点 SVIP， 次日 VIP 更新，看更多 CP 甜蜜日常。